决战国会，决战立法院。今天我们一样在户外摆了一台，两位选手，右手边是立法委员陈玉珍，大家好，我是玉珍。左手边立法委员郭国文，早上好，我是郭国文。好，是不是跟我讲的一样？上礼拜五我就跟大家讲了，今天绝对是山雨欲来的一天。果不其然，今天早上在立法院果然又是冲突的一天。有打架的啦，有冲突的啦，有下巴受伤的啦，有指控的啦，蓝绿大家各自出招。但是今天到底是在吵什么？对于蓝来说，我之前已经把徐宇珍的提案都已经撤掉了。我觉得你不要再跟我讲这个罢免门槛的事情。我们现在支持吴秉睿的提案，但对绿营过来说，吴秉睿提案他之前也要撤啊，你怎么还要支持他呢？就因为这样子，双方没办法桥拢的情况之下，难道只能用冲突吗？难道真的是比拳头谁大吗？而今天不是在玩 gay 的啦，我们今天把话好好的讲，好好好的讲。我们今天规则非常简单，两位委员都有两分钟各自论述的时间，接下来都会有所谓的交互诘问。刚刚我们剪刀石头布猜拳，是我们陈玉珍委员先攻，来，委员请发表你的想法。大家早哈，这个我们实际上觉得非常遗憾哦，我想民众也不愿意一再看到立法院都是这种冲突的场面。今天审这个选罢法是上个礼拜是这个民进党软禁这个议事人员以后不得已知道这个礼拜再排一次。其实民党虽然在口口声声说在法案的审查过程中没有讨论不是民主，但是今天既然排了选罢法，大家就平心静气的坐下来讨论。因为高金文今天主要提的是上两个，一个是原住民的相关的这个选罢法的修正哦，另外一个就是说选罢法是不是在联署的这个部分不是把门槛加高，这个部分徐宇珍委员的提案我们国民党已经撤了，就是说是不是就讨论这个联署的时候，比照这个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就比照总统副总统的这个选举罢免法，用那个身份证的这个方式哦，就是比较严谨的方式来做这样的这种联署的这个过程。那事实上这都是可以讨论的，如果民党反对不支持这样案子，我们理解说他们常常双标嘛，以前他们支持也让他们提案支持，现在反对，那自大坐下来讨论了。没想到今天早上凌晨4点多的时候，黄贼委员哦，他就自己不知道是怎么样把锁撬开。以前立法院不是这样子的，以前立法院就是7点大家把门打开，你再找来你就在门口守着，看到时候谁先冲进去。就没想到黄贼委员哦，他竟然破坏这个规则了哈，就是说他竟然把门这个内政委员的门撬开，这个已经是涉嫌这种破坏公务啊，而且这种是违法行为啊。就是说如果说以后这立法院做一个很坏的示范，以后如果你不爽就可以去别人家，你想去别人家你就把人家的家里的锁打开，然后直接进去坐在里头吗？坐在客厅里头吗？所以我们觉得这很不应该。那打开以后，就后来开始以后，后续的这些不管彼此之间的拉扯冲突啊，谁受伤，我觉得这些都已经是枝微末节。我觉得国家的这个发展哈，我们国家要发展，百姓要看到的是立法院如何理性问政，来帮这个我们这个整个社会制定好的法律。比如说今天我们在财政委员会，因为我们早上我们郭委员哈是我们的招委，他早上开始他就宣布休息，开完一开始9点我就宣布休息。问题是这样对吗？那么多国家要员耗在那里，浪费大家的时间嘛。好，玉珍委员的时间是2分04秒，同样时间也给郭国文委员。委员 OK 了吗？陈玉珍委员的遗憾应该要从5月17号开始，因为5月17号呢，国民党强行通过立法院质询行使法，因为通过质询行使法以后，引起社会的反弹以及公民的运动，因此呢，有罢免的声音的出现。当公民想要罢免国民党的委员的时候，他们自保的方式、自救的方式、图利的方式是什么？就是修改选罢法，让你不能罢免。这就是选罢法之所以要修的原因。那徐宇珍的原来的版本呢是什么？司马昭之心大家非常清楚嘛，就是要提高那门槛，让家不得行使罢免。同样的道理，他们现在修正的这个动议当中，预计想要把这一个身份证附加上去，加上身份证一样是造成罢免的门槛。早年啊，最反对加上身份证的是谁？就是黄国昌啊。所以当初在修改这选罢法的时候，为什么立法这选罢法当中没有附身份证？就是当初立法院通过的结果。因此他们重新又把身份证再修回来，意思同样的道理，只想要自保，只想要图利，只想要避免被罢免。我觉得国民党应该思考的是，你什么样的主张，什么样的行为，其实受到人民的反弹，会造成罢免的原因。你应该去修正自己的主张跟行为，而不是透过修法的方式。我认为这是非常不智之举啊！哈，那包括今天呢，之所以会引起这个冲突，也是延续的。因为罢免法他们想要强行通过之后，就要造成明年不能行使这个罢免权。所以当然在内政委员会当中，大家不愿意让他审啊，所以我们会有杯葛的动作，原因就在这边。那也因为杯葛的动作，我们发起了搅动，也因为我们发起了搅动之后呢，我们人数不够，所以才
财政委员会今天才不能召开，但是我必须说，财政委员会呢，一三本来就一次会，我们任何的议程今天没有讨论没有关系，礼拜三一样可以讨论，不会影响到议事的运作。好，这个时间在两分钟内，委员抓的时间非常准。好，接下来第二部分是交互诘问部分，两个人都拥有三分钟。来，委员你先提问。我觉得这个陈俊臻委员应该说代表国民党团今天出来对话的情况底下，我们实际的对话应该第一个你要问清楚了，说当初为什么要强行通过这个职权行使法，这才是事情最大的一个主因啦。那第二个部分我要问的问题是说什么？就选罢法当中呢，是不是要如同啊大法官释宪案499案的部分，这里头牵扯到违宪的部分、图利的部分，应该由下一届开始。我看国民党从来没有提到说我要从下一届开始，从来都没有，所以这很明显的图利自己嘛，很明显怕被罢免嘛。来，于珍姐，他说那个职权法强行后这是不正确的资讯哦。事实上，在整个讨论的过程中，哦，法条哈，还有每一位委员哦，尤其民党委员很多都有上去发言哈，即便有人发言非常的离谱，跟本当条也不一样，然后还有很多民进党的修正动议，事实上我们也采用了，大家都有采用，结果采用的时候，民党还自己反对自己的提案，所以民党其实就是为反对而反对。郭文委员其实很多内容说得很好，那为什么不就在内政委员会大家好好的坐下来讨论，而是要用这种暴力啊，然后强行霸占主席台，然后造成冲突？那为什么今天会突然提出来？原因很简单，就因为职权行使法强恶法的通过而引起人民的反弹，而怕被罢免，所以才导致这样子。这都是国民党畏罪自保的行为。我们哪里畏罪自保？我们畏罪自保很清楚啊，我们一点都不怕所谓的罢免吧？因为标准是一致的，不怕罢免你就公开对外讲清楚，从下一届开始嘛。如果从下一届开始，你今天修了选罢法，从下一届开始，那这个可以在委员会里头讨论吗？你可以大声的讲，你可以大声的讲，国民党可以大声的对外讲。来，于姐，我不反对任何的讨论。那这个讨论只要在内委会充分的讨论，一次讨论、两次、三次讨论，要有勇敢的主张，都没有问题。要有勇敢的主张，你们可以，你们从来没有这样讲。你们如果这样讲，我相信社会比较不会有疑虑，而不是去霸占主席台，因为你们就是怕担心被罢免。可以，谁担心被罢免了？我相信郭文伟跟我一样都不怕被罢免。我觉得这个就是，不管是这样的针锋相对，或者是理性辩论，都应该再回到委员会。委员会也要好好的讨论，而不是一早就像小偷、像贼一样去撬开这个内政委员会的门。然后呢，这是一个很坏的示范。真要处理的是徐小贤跟王宏威早上施暴打人，还打到人家下巴流血，这些人才真的需要送纪律委员会。我觉得最关键的问题，国民党从来不敢讲，他呢不愿意从下一次才开始试用。他如果敢说我这个修了这个选罢法，下一届不是从下一届试用的话，那今天不会有这么多的争论。国民党就是不敢嘛，就是要自保，国民党就是要图利。今天两个的交锋真的跟我今天的汗一样，有够激烈的，好不好？你比较喜欢陈玉珍委员的说法，还是郭国文的委员的说法呢？我们会在 YT 以及粉丝页上有投票选项，希望你可以给这位两位委员一些反馈，也给我们一些反馈。以上最新主播。